这简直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巴基斯坦这家修理铺说是修车店，实则跟专业造车厂没两样，仅凭一副光秃秃的车架就能纯手工打造出一辆高质量卡车。你绝对想象不到，这辆威风凛凛的卡车最初就只有一副单薄的车架骨架。它采用的是双桥设计，自带平衡轴加持，别说拉个几十吨，就算是100来吨的货物，跑起来也稳如泰山。不过造车第一步就难住了众人，得先把车架放平，才能开展后续的安装工作。无奈修理铺的地面没做硬化处理，坑坑洼洼的，光调整车架水平这一项就足足耗了2-3个小时，全程没有半点高科技加持，全靠一把水平尺。因为要打造的是卧顶翻斗车，师傅们还得额外制作一副副车架。副车架同样是用槽钢一块块拼接焊接，这活在没有专业图纸设计的情况下，难度直接翻倍。车斗的横梁、副梁和车架的主梁必须严丝合缝地保持平齐，稍有偏差，车辆的受力点就会失衡，轻则货物倾斜，重则直接导致侧翻或车架损坏。师傅们只能耐着性子，用家具一点点调整位置，每挪动1分都要反复比对，确认精准无误后，先用电焊轻轻点焊固定，防止位移，这才敢进行下一步的焊接作业。方位敲定后，师傅们便在车斗的横梁上精准切割出凹槽。这些凹槽是后续安装横梁的关键，两侧的位置必须处在同一水平线，一丝一毫都不能差。等所有部件排放妥当，一个初具雏形的车斗骨架总算在叮叮当当的敲击声中显露出来。为了让车身看起来更精致，师傅们还特意用钢板将车斗边缘仔细包裹起来。车头部分的打造则既显巴基斯坦的本土特色。师傅们先焊接出一个拱形框架，为后续的造型预留出足够空间。为了减轻整车自重，避免还没出厂就超载，这个拱形框架没有用厚重的槽钢，而是选用角钢，一根根精细拼接焊接而成，既保证了强度，又兼顾了轻量化。车厢地板的用料更是扎实的离谱，直接采用厚度接近1公分的实心钢板，一块块拼接焊接，光听那滋滋的电焊声，就能想象出它的坚固程度。原本还在好奇，这么窄的空间，师傅们要怎么吊装侧板，没想到他们根本不走寻常路，直接将一整块大钢板塞进框架里，再用槽钢沿着钢板边缘一点点拼接出侧板的形状，一边焊接一边校准。看似随性的操作，实则每一处尺寸都拿捏得恰到好处。焊完的侧板平整笔直，跟机器冲压出来的别无二致。更让人惊叹的是，所有焊点都被打磨得光滑平整，不留半点瑕疵。车厢焊接完成后，看着不算特别庞大，可真要把它立起来，足足需要10来个师傅齐心协力，喊着号子一起发力。立起来之后也不能立刻加固，师傅们得用花篮螺丝、手拉葫芦等工具，将车厢吊在车架上反复调整角度，直到位置分毫不差，才会进行最后的焊接加固。足足2天时间，车厢部分才算彻底完工，接下来就轮到车头的打造了。车头的核心框架，师傅们只采购了一个2手的单头框架，其余所有部件全靠自己动手拼接。这个2手框架看着简陋，却和之前用角钢焊接的拱形框架完美契合，组合在一起，竟形成了一个宽敞舒适的驾驶空间。那些视线盲区的框架边缘，师傅们直接用铁皮包裹焊接，而一眼就能看到的显眼位置，他们则先根据角钢的槽型，用实木打造出匹配的框架，这样后续车主无论是想装铁皮还是铺木板装饰，都能随心选择。
发动机的选择也十分接地气，因为当地没有严苛的排放标准，师傅们直接选了一台二手6缸发动机。在他们看来，耐用能跑就行，没必要追求全新的高价货。发动机稳稳安装到位后，师傅们又给车顶做了一番精致装饰，瞬间让整辆车的气质提升了好几个档次。这些点睛之笔的装饰，简直是神来之笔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的师傅们也没闲着，正忙着组装升降支架。单看这支架的用料，就知道有多扎实。光是一根完整的举升臂，重量就接近1吨。用料足是好事，可安装起来却费劲极了，单凭人力根本扛不动，只能靠手拉葫芦，一点点将它吊到指定位置，再慢慢校正固定。举升臂装好后，就该安装液压缸了。这里选用的液压缸格外粗大，毕竟这辆车可是要拉100吨货物的狠角色，而且还是单缸推动的设计，液压缸的强度必须够硬才行。为了让这辆车真正成为100吨王，师傅们在钢板的选择上毫不含糊，全部采用当地最好的全新钢板，而非省钱的二手货。毕竟钢板是车辆的承重关键，尤其是大梁和承重部位，半点都马虎不得，每一处焊接都倾注了十足的心血。车桥的选择则要灵活得多，前桥受力相对较小，师傅们直接选用了二手件，秉持着能用就行的原则，只要把轴承、刹车片这些关键部位保养好，就能稳稳服役。而后桥是承重主力，师傅们不仅选了成色较新的二手件，还额外做了加固处理，在桥底焊接了一层厚厚的钢板，最大程度避免重载时出现后桥断裂、断轴的风险。每一个轮胎、每一处轴承，师傅们都会仔细涂抹润滑油进行保养，再小心翼翼地装上刹车鼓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这辆车罕见地用上了气推油刹车系统。有了这套系统，就算拉着100吨货物，也再也不用担心刹不住车了。就在升降系统和刹车系统紧锣密鼓安装的同时，车头部分也顺利完工，轮胎、传动轴等部件全部装配到位，车辆已经能够正常启动行驶了。只是此时的卡车浑身都是焊接的痕迹和斑驳的锈迹，看起来有些破旧。所以接下来师傅们又开启了精细的打磨工序，他们用砂纸将整车从头到尾打磨一遍，把旧漆和顽固的锈迹彻底清除干净，为后续的喷涂工作打下基础。打磨完毕后，师傅们开始给车身喷底漆。这里没有专业的喷漆房，师傅们就搭了个简易架子，一边推着架子移动，一边均匀喷涂，手法娴熟的让人佩服。底漆干透后，还得给车身刮腻子，哪里不平整就刮哪里，每一处凹陷都要精心填补。刮完再用砂纸打磨光滑，这套工艺简直和制造小轿车没什么两样，光是刮腻子、打磨这道工序就足足花了1个星期，才终于让车身变得光滑如镜。之后便是喷色漆的环节，颜色可以完全按照车主的喜好来选，这次车主选了大气的蓝色。但喷完色漆还不算结束，纯色的车身未免显得单调，师傅们还特意请来一位民间艺术家，在车身上手绘各种鲜艳的花朵图案和精致花边。灵动的图案点缀在蓝色车身上，瞬间让整辆车显得高端大气，艺术感拉满。历时1个半月，一辆纯手工打造的卡车就这样惊艳亮相了。它不仅外表高端大气上档次，
内饰也装修得十分精致。虽说仪表盘用的是二手件，里程数还定格在了90几万公里，但对于车主来说，有总比没有强，谁又会真的在意那串数字呢？最后，师傅们测试了一下车厢的升降功能，只见液压系统缓缓发力，车厢平稳升起，缓缓落下，丝毫不输大厂流水线的产品。这简直就是百吨王中的极品。车主站在车旁，看着眼前这辆焕然一新的卡车，半天都回不过神来，仿佛置身梦境，不敢相信这竟然是属于自己的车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这辆车还没正式出厂，就因为亮眼的外观和扎实的做工，接到了不少运输订单。于是，刚完工的卡车来不及多做停留，便直奔砂石场，开启了它的运输生涯。谁能想到，这辆看着威风凛凛的卡车，自重其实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夸张，仅有14吨7，差不多15吨重，妥妥的颜值与实力并存。